我外婆说，周末想请你来我家吃饭。该不会认为我在逼婚吧？我刚在陪外婆聊天，她夸了你几句，估计就是说说的。外婆也是听天天说你在赫尔挺照顾她的，想感谢你。你别想得太复杂，要是不想来，我明天跟外婆说一声，就算打过招呼了。周末过去吧，周六、周日，或者周五晚上也行，我都可以，任何时间都可以。六婶，我帮您切水果吧。不用不用不用，叫六婶多不好听啊！叫郭姐。六叔的老婆你叫姐，那你也不能怪我呀。那谁让咱六叔老牛啃嫩草了？你说是吧，姐？叫什么呢？没大没小的。散了。打个电话的功夫，就被围观了。这么受欢迎，干脆签我们同心城算了。你要是签我呀，还不如把他签下来。刚在世锦赛拿了金牌，说实话，我打心眼里挺喜欢他的。你说，刚拿了冠军就收起金牌，在这儿打陪练，我这个第二呢，却坐在这儿，吹着初夏的暖风，喝着茶。实力再强的选手，也不可能次次第一啊。第二，也是世界第二，很不错吧？谢冉，明天晚上食堂有一场庆功宴，是给世锦赛冠军的。算了，我不是东仙城的人，你这样做不合规矩。准时到。谢了。客气了。我今天一早起来就把衬衫和西裤熨好了，还特地收拾了一下头发。叔叔阿姨应该会对我满意吧？要是我爸妈也看脸就好了，像我一样，肯定立马就过关了。我在你这儿，真的只剩这张长相了。优点不计其数，不然也不会让你进我家门。六叔好。六叔，这是宿舍楼，男的住2楼，女孩住3号。哦，六叔，六叔。啊。早上起太早了，还来不及开窗呢。感觉你住的地方都长得差不多。有没有想我？想你了。哎，我跟你说件好笑的事情。其实一开始我爸是不想见你的，但是他没敢直说，怕我外婆不高兴。他就说我们俩刚谈，还早呢，不着急带回家。
关关难过。但是后来，我比赛那周，我爸给我打电话，他突然就说到你了，我都没有跟他提哦，是他主动说的你。他说，知道冷门体育项目发展的难处，说那些功成名就之后有回报的人特别少，但是你做到了，他就夸你说，哎呀，这个小林不错，真不错，东兴城的孩子有福了。那看起来这一难关已经过了。然后他就问我你什么时候过去，他要跟你好好聊聊。还好你跟我说了，一会儿路上我好好想想，跟叔叔聊什么。我还有一件事儿。怎么了？就是我那个晚了一周，就是在沈阳比赛完，大家都兴致勃勃地讨论室内运动会的事儿，我满脑子都是这个。没事儿，没事儿啊，有我呢，有我呢。不管怎么样，得先确认有没有。先去趟医院吧，应该还来得及。不用先去医院吧？是不是先去药店，然后可以自己在家测呀？对，那我去买，您等我。很快。没有。这样，应该就是没问题了吧？高兴吗？我看你知道没有，你也挺高兴。当然。我刚才想到我22岁的时候，找到了不错的工作，但还是想再努力吧，多读点书。如果那时候的我就停下脚步，也就不会有现在的林雅了。走过的路，看过的世界，所接触的人，都会完全不一样。如果让我裹足不前，停留在22岁，那我绝对会不甘心。现在的你，比当初的我优秀，而且还可以更好。
所以生孩子不生孩子，都可以以后再考虑。你这大道理，道道。谁让我比你老？还行吧，看着挺嫩的。六哥，刚刚陈岩找你，想要找你商量压世会的事儿。啊，知道了。老被外人惦记自己家里的大白菜，这种感觉太不好了。你修了好几层篱笆，感觉还是不踏实。程岩是九球队的副队长，离不开的。你干嘛？你干什么？干嘛呀？安妹，哎，嫂子脚怎么坏了？要不要我叫队医啊？不用，跟我闹脾气呢，哄我。哦，对了，你跟程岩说一下，今天我要去见丈母娘，开会的话晚上等我回来吧。再喊上陈教练和王教练，还有玲玲。好。你可不行。去哪儿？哎，你是不是喜欢攒这个呀？我看你在国外的公寓里也有一罐。这就是那一罐。啊？我以前喜欢，自己待着的时候。好像卖火柴的小女孩啊，打量许愿。差不多那个意思。好多呀，这个我见过。我最不怕的，就是被人打分。我已经开始紧张了。放心，我会好好表现的。没事儿，那个，我爸这个人吧很好说话，而且他应该挺喜欢你的。不好说话，我也一定陪他聊得高兴。
你出汗了。今天太热了。你给我，你给我，我帮你拿。要实在不行，扛起了就跑。走吧。爸，我们回来了。回来了。哎，那个，看你手忙脚乱的这。介绍一下，这是林阳。叔叔好。哎，我是林一阳。啊，你就是小林呐。你好。哎，把拖鞋换上吧。哎。哦，这。来，随意啊。哎。过来了。你怎么来了？今天真是凑巧了，我过来找姨父聊点北城的事儿，没想到东新城的负责人也过来了。叔叔，给您和吴老师带点东西。啊，谢谢，你太客气了。来坐。来暖场呀？想多了。哼，嘴硬。去了也没大没小了。你们两个是过来陪坐呢，还是单独去聊啊？坐嘛。小林啊，哎，你老师经常提起你，和小果妈妈打电话的时候，我都在旁边。这人呐，生老病死，谁都逃不过去。看开一点啊。嗯。咱们今天说点家常话，高兴一点。对嘛？行啊，对了，小果有没有跟你说过，我以前也是运动员？说过你们一家子都是做体育的。对，那个时候啊，我也想为协会做些事情，和你一样，遭到了保守派的反对，最后还是没有经营下去。所以这一次，你能有这种魄力和执行力，坦白说，我是非常佩服的。但是东新城和北城不一样啊，小东呢，从他爸爸这一块直接接手老北城，本身就是一个新式台球俱乐部，所以啊，用新的方法经营，也就顺理成章了。但是东新城不一样，老人多，人事复杂，如果想要革新，得有个长远的规划啊。到目前为止，我这还算幸运，一切都挺顺利的。那就好。总之啊，以后你要是有什么想不明白的，没人商量，来找叔叔啊。毕竟我活的年岁比你长久，给你提点意见，出点主意还是可以的，是吧？有您这话，我真的安心多了。好，来，叔叔。哟，彤彤回来了。姐啊，这个是姐姐，这是妹妹。彤彤，一会儿下来吃饭啊。啊。你们总算认识了。外婆，轮到我老太太上场了。外婆好，我是林一阳。小黎。妈，要不要坐啊？不做了，就吃饭吧。你看饭菜早就准备好了，咱们一边吃一边聊。